晚上都吃肉了？不是吧？晚上你们都吃的啥肉呀？哇，看这个，我吃的是羊肉，外面是羊肚，还有辣鲜鹿，宝宝，辣鲜鹿。它这个羊肚啊是软糯拉丝的，它这个后腿肉我跟你说，特别的肉质细嫩紧实，好好吃。吃相奇丑无比啊，太难了，太难了。你们知道这个肉的名字叫什么吗？打在公屏上。